欢迎你再度回到节目现场，听海英说故事。在高雄甲仙的芋头品质呢是闻名全台湾，拿来做芋头冰，这滋味呢更是一级棒了，几乎可以说是甲仙的特产美味。光是在甲仙闹区呢，就有超过20家的芋头冰专卖店。其中呢，有这么一家芋头冰哦，它不是最老最久的品牌，却能够在市场当中来杀出重围，后来居上，靠的就是他们创新的产品。他们改变了制作方式，让这个芋头冰里头呢，可以吃得到这芋头的颗粒，结果大受欢迎，反倒成为其他老店的学习对象，也再次证明了，只要有自己的特色，就不怕竞争跟挑战。很扎实，很绵密，好像在整个吃芋头这样子。炎炎夏日里来一口绵密扎实的芋头冰，火辣的艳阳也瞬间冷静温柔，这是南台湾最酷的浓醇香。冰店前场客人梁阿梁，后面工厂里68年次的林伟林正要开始做芋头冰。文通洗衣机先放芋头洗蓬蓬，洗掉泥沙，脱掉外衣，把那些土啊毛啊先把它刷掉，然后这样子的话，后面的人在处理的时候也比较不容易啊。芋头洗完蓬蓬之后，接着要去角质，每一颗都要削到像是白萝卜一样洁白无瑕才算合格。皮较太薄的话，这紫色部分啊，这不能有，因为这个算是比较靠近表皮，然后它比较容易产生植物碱。在煮的过程中，有些人吃芋头说喉咙会痒啊，这就是没有处理干净。甲仙芋头接近中秋开始进入产季，这是林伟林最忙碌的季节，平均一天要削700斤，把当季最好的品质低温冷藏，明年秋天之前才有好的芋头可以当原料。芋头擦枪之后倒进大锅沸腾，没几分钟，空气中弥漫浓郁的芋头香气，香味开始出来了。林伟林家的芋头冰要有芋头的浓醇香，最重要的还要有颗粒口感，每一道熬煮的过程都是关键。第一锅煮的是芋头冰里面的芋头颗粒，有煮过的人都知道，芋头必须煮得够烂够久，香气才会完全散发出来。这时第一道难题来了，要保留颗粒口感，就不能煮得太过软烂。10年前这可难倒了林伟林。你要怎么样兼顾冰里面的香气？像我们来讲的话，别人放的比重，因为如果你不把芋头煮烂，它的香气不会浓缩在我们吃的冰淇淋的里面，然后你又有颗粒又有香气的话，我们是把芋头的用量再往上提，所以我们用的比重还蛮高的。甲仙的芋头口感绵密，品质一等一，连带的芋头冰也跟着闻名全台。小小的甲仙街上，全盛时期就有30多家芋头冰专卖店，每一家各有风味。林伟林家里不是最早的藕冰始祖，也不是店面最大的藕冰王，能够在竞争激烈的甲仙冰城里杀出重围，靠的是创新这一位。以芋冰城来讲，我们算是甲仙几乎可以说是最晚开的。然后从我退伍后开始接手家里的工作，最早做颗粒芋头冰是我们开始做的，就是在冰淇淋里面保留颗粒，其实是我们最早做的。然后，因为颗粒的口感大家接受度越来越高，开始大家也跟着变成有颗粒的芋头冰。而第二趟下锅煮的是芋头冰的汤底。芋头熬煮焖熟之后，再把芋条打碎继续熬煮，这是芋头冰浓醇的 pebble。大概已经焖烂了啦。打过之后，它的汤汁就会更浓稠，它的汤汁香味才会出来。芋头冰汤底要的浓醇有了，还要有香气才够满分。而问题又出现了，芋头的香气必须靠着糖分把它带出来，但是现在的消费者对甜度的喜好越来越低。林伟林当初想了老半天才抓到砂糖减半用麦芽糖取代的 pebble。 单纯糖的话，它的甜度比较死甜，就是一般印象的那种腻的感觉。麦芽糖它的口感比较清爽一点，它比较不那么腻。一方面是，取它的甜度比较清甜，然后一方面是让它的整体的 Q 度更提升。客人会反映说，你们的冰比较不甜，很好吃。然后如果再往下调一点的话，大家就会说，你们芋头冰虽然不甜，可是不香。就是用客人的口味来抓。对，所以其实大概已经有一个。大概已经抓到一个水平了，
其实因为大家口味一直在变嘛，大环境口味一直在变，所以大概每一两年就会有一波比较，就会稍微微调嘛。每几年就要根据客人的反应做调整，所有的食材比例要重新拿捏，唯一不变的是对好食材的坚持，不能打折。我们家从摆路边摊开始，因为甲仙的藕桂是我外公开始做的，然后其实像我们上一代传给我们的观念就是我们东西做得好，哎呀，然后赚多赚少倒是其次啊，哎，就是最主要第一个让客人吃得安心，然后吃得觉得口味开心。第一锅的芋头和第二锅汤底交互融合之后，冷却降温，就可以进到-25度的氯化钙法式冰淇淋机里搅拌冰炒。就是我们吃的冰淇淋，那我们这个是直接翻炒到好，然后它的含空气量比较低，所以它吃起来口感会比较扎实。越简单的事情哈，其实要把它做得完善，还是有它的甘苦在里面。看似简单，其实充满美美嘎嘎的浓醇香颗粒芋头冰，不到半小时扎实绵密，苦苦登场，就很好吃啊。我们以前小时候就来吃过这一家，然后里面就可以吃得到芋头，就是没有很甜啊，很清淡，就感觉比较吃不腻。因为这是市区吃不到的味道啊，那里面还有一点点芋头的块在里面，就觉得很香，好吃，很浓稠的口感。对。安尼解无专业呢？啊，这不是用心。我知道。林伟玲的芋头冰欧一喜还曾经获得消费者千禧金牌奖肯定。另一样关键就在男子仙溪旁的芋头田里，这里海拔高，空气潮湿，水质土质良好，有芋头故乡的美名，生产的旱芋香气飘散全台湾。我们是比较坚持冰的部分一定要用山芋头，就是至少它香气浓度要够的，我们才会用。因为甲仙的芋头冰里面除了芋头以外什么都没有，那如果芋头再不选的话，冰就做不出好的品质。甲仙爱乡协会这几年为了协助在地农民积极推广无毒栽种，希望提高农产品的价值，让农民受益。在协会工作的曾丽云于是带头示范，卷起袖子下田帮妈妈种芋头，和林伟玲成了好朋友。这个几个娃娃几斤哦。OK 伟林他先来看芋头，他觉得不错，叫我先送一批上去，结果觉得好吃啊。其实我们后边想要的店家，他们其实都互相都有在交流啊，第一家先说好吃，然后大家就会来订这样子，所以真的很感谢他们。我们很希望说甲仙的芋头就在地产地自销这样子，希望大家多支持甲仙的蚵仔，甲仙的蚵仔冰。88风灾时甲仙受创严重，几年过去了，重建工作仍然持续进行，小镇大致上恢复了往日的生活秩序，街上芋冰城的招牌依旧林立。不过灾区的印象太过深刻，昔日的游客如织只剩下门可罗雀，大概剩下以前的30%左右吧。那平日掉到几乎快没有游客。大家以为这边还是灾区，一直停留在灾区的印象啊。对啊，每个礼拜都有游客说，我不知道你们这边路好了。因为游客量锐减，生意难做，芋头冰店家至少关了1/5。林伟玲也面临接棒10年以来最大的考验，生意进不来，他只得想办法出去找生意。后来就，针对宅配这个区块，跟外面展场的区块，再去多，就是把重心完全都往外移。还好经过网络宅配，林伟玲的生意逐渐有了起色，但他最希望的是大家想到芋头冰能够到甲仙来走走看看。来这边走一走啦，哎呀，甲仙桥很漂亮啊，刚盖好，然后冰也很好吃啊，还是以前的古早味。坚持好的品质，与时俱进的创新改变，面对生存的挑战，林伟玲的芋头冰冷静找路，不怕辛苦流汗，超酷。